谢谢。像你们这样，我想，今天来的好多可以说是哥们，可以说是同志，他们特别想有一个机会上去玩。我觉得我们这些人就是在玩当中慢慢发展到现在，所以我想能够有机会给他们提供一个玩的机会，我觉得不应该是错，对不对？对。谢谢。好帅。哎，你们。